中方重视乌克兰人道局势问题，对平民受到伤害极为关注。中方已经就缓解乌克兰人道主义局势提出6点倡议，并采取实际行动向乌方提供紧急人道援助。有关布恰镇平民死亡的报道和画面令人十分不安，事件的真相和原委必须查清。人道主义问题不应被政治化，任何指控都应当基于事实，调查结论得出之前，各方应保持克制，避免无端指责。中方支持一切有利于缓解乌克兰人道危机的倡议和举措，愿继续同国际社会一道努力，避免平民受到任何伤害。